海恩，我理想中的餐酒生活。现在，我在开车从台北回宜兰的路上，我想尝试一下单纯的用手机来录的效果如何？看这个窗外的声音会不会影响到录音的效果？如果还可以接受的话，我倾向于在这种可能要40-50分钟的这种车程里面，也许我也可以讲一些东西，一方面也比较不会无聊。我今天讲一些比较跟餐酒也是有关的，但是更偏向于人，因为我的想法是，我们一般在讲喝酒，不管是葡萄酒或者是日本酒，都会提到所谓的天地人嘛，特别是葡萄酒。享受这种不管是酿造酒或者是蒸馏酒，一定要有一个接受者，就是人，也是我们酿造酒的目的嘛。那你喝酒呢？你如果像李白的那个《月下独酌》举杯邀明月，对影成三人。月亮影子跟他，这个其实就是独酌而已，就是自己喝而已。这种酒喝起来有时候，心情好的时候通常都不多了。所以酒其实是需要一些人大家一起喝，这样才会有意思。不必要喝得烂醉，而是只是在聚会或者是借由餐酒的过程，就是酒是一个辅助的工具嘛，让你吃饭起来更愉快。跟你同桌的人也会因为喝了酒比较放松之后，就会怎么讲呢？彼此更加容易互动。当然不要发酒疯了，所以我们喝酒一般不要找那些酒量太好的，很恐怖啊！因为喝到后面，其实他以为他酒量好，殊不知其实他已经在有一点胡言乱语了。我之前在10几年前，16、17年前，我提过了，就是那段时间我白天有上班，然后因为之前30岁左右开始的，在写一些文字，然后再学习酒，然后到开始进阶变成比较资深的酒友。那时候慢慢就有一点小小的名气，加上文笔也还好，所以虽然我是理工科的学生，但是我提供的角度是不一样的角度，然后我也可以去思考一些，还有车祸。在交流道，在那个国道5号上面也可以游览车撞游览车，真是好玩啊！希望没有什么事情，应该是没有大事啊。难怪现在会塞车。我当时主持这些活动呢，就是我是一方面是想不是要卖酒，因为我根本不是业务嘛。卖酒是他们厂商的事情，我的目的是我第一个弄的活动就是有关于这种餐酒搭配的活动，有好几种方式可以呈现，但是我那时候大概总共主持了大概3年左右，以平均1个月1到2次的频率来主持，所以这个又跟品酒活动不一样哦，所以跟我之前讲说我参加多少次500-600次的这样的活动，那个是不一样的。我主持这个是以酒方应该讲进口商的身份，就是以酒商的身份来办这个活动，
办什么活动呢？就是我请一个师傅，他是能够做西餐的师傅。其实我后来还有再请一个中菜的，这2个我都有做过。就西餐的师傅为主，然后他会他会准备材料，然后你出2道菜1个甜点的这样一个menu， 然后我们会搭上酒，应该都是1白1红这样来搭，或者是看当天的要吃喝的状况。有老师呢，现场他会准备材料，他会准备，比如说我们这次活动有14个人参加，他会准备15个人包含我，或是16个包含他，然后这样的活动。但是基本上我们都是主要是给这个参加的学员吃的，因为他们有付钱嘛。那整个活动的进行就是，参加的学员会看着老师来做。他们前面不会有这些材料因为那个在酒商的这个他们的大的那种不能讲展览室，就是他们大的一个像客厅这样的房间里面去烹煮东西，所以他还弄了一个中岛厨房。这个酒商很有钱，那大家就是围着老师看，做笔记，然后看老师怎么讲，然后中间我也会插话，会引话，然后提到这个东西怎么做，就是2个人有点像就像我们在看那个什么詹姆斯阿基师啊，什么那个在主持、在串场、在表演一样。那我当然负责是酒的部分，还有主持的部分，我要照顾到每个人的状况。有些人看不到啊，有些人他可能有问题要发问啊，那我会适时的去解答。老师会解答食物的问题，我会解答酒的问题。有时候我也会跨出去解释一些餐的部分，因为那个时候那个老师是第一次主持这样的东西，所以前面几次其实还蛮会比较害羞，比较生硬一点，年纪也不是很大但是后来慢慢的熟了之后，就是这个活动就越来越顺，然后也越来越多人知道。你去算一算，那种平均1个月可能1次到2次，通常有2次，也有到3次的记录，甚至有企业的什么部门有包下来，然后他们说这次活动就他们全包了，这样子的活动，这样的状况也有。所以办这样的酒食的活动呢，学员们不但可以吃到东西，学到怎么做，至少2菜1个甜点嘛，这些都是设计过的不是一般你可以看得到的东西，而且有看到实际操作的样子，然后中间也可以提问题，然后最后呢，老师会在我们这活动大概2个半小时左右，老师会在这个时间之内呢，在2个小时之内就把菜做好。他要做的就是10几人份的菜所以整个活动其实是很忙的啦。那我那时候白天上班，6点下班之后，因为已经到某个阶级了嘛，所以我时间比较有弹性，我就会开车到这个酒商那边去，他们会保留一个位置给我，然后我会去，应该通常都是大概7点开始，然后我到那边大概是6点半左右，我会利用大概半个小时、20分钟、半个小时的时间去捋一下，就是顺一下，等一下要怎么去开场，怎么去讲。虽然其实各位如果看了几集之后，我随便开头不用想什么，我就可以讲一些东西。但是总是希望说，因为每次面对的人不一样，我有遇到过教授啊，也有遇到过这个很单纯的就是年轻的学生啊，也有遇到过那种可能业界的人，那时候还有业界的业务会跑来参加来，他们根本不是为了要吃，他们是在观摩我们的活动，所以整个过程中，人家在抄那个菜谱，他在抄我们怎么去进行活动，这个实在是很好玩。就是
我也蛮自豪，我就是开了这个先河。当时活动其实在业界还蛮有名的，而且主持了这么久，因为我们是在有一点克难的状况底下去发挥到这个酒商里面的这个厨房设备，还有相关的这些酒的这种如何去把它做成一个最大化的组合，然后让每个来参加的朋友都享受到一些特别的餐酒搭配的快乐。当时还有一对朋友，其实从刚结婚开始，因为那时候有小孩嘛，他们小孩很小，我记得他还跟我讲说，这个请我们这活动一定要持续办下去。我说为什么？他说他们因为现在工作压力也很大，然后小朋友也小，但是他们可以利用这个机会呢，跟公婆讲说他们要来参加活动，就夫妇一起出来。那这个活动呢，时间也不会太长，就是下班后，而且是礼拜三，我固定办在小周末礼拜三哦，就让他中间有一个期待说，好像夫妇出来约会，因为又吃饭又喝酒的嘛。虽然说那个酒大概就是一人一杯，一人2杯啦，如果是110红的话，可是就是小酌而已。然后他们可以放松，对他们来讲就是一种固定的约会，而且是约会，因为我们的菜3年来都没有重复，所以你想想看，他们又学到东西，又吃到，又喝到，然后又约会到哦，夫妻也是约会嘛，所以他们对这样子的活动呢，觉得很感激。后来其中一位夫妻里面的一个那个太太，后来还当到某个物业公司的总经理，然后因为我们都变成像朋友一样，他还来找我去把同样的活动想要搬到那边去举行。所以对我来说，酒这种东西一直不是只是单纯的在钻研这个酒是怎么样。当然我有在钻研，但是我钻研的部分是别人看不到的时候。但是我希望我在别人面前扮演的角色是讲带领有一点不对，就是去展示说酒在生活中的，除了品酒啊，除了那些酒友，那个有一个专门名字叫 Wine Snob SNORB 吧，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有点像在他们讲书呆子，那他们就好像酒呆子那种感觉，就是在研究这些东西小差异啊或怎么样子，那个是已经是异于酒了哦。这是《论语》上面，我们人不要异于物，不要被物所统一，应该是反过来，我们要去使用它才对，然后使用它让自己的生活更多姿多彩，差点讲成多灾多难。因为我还是有在开车，还是认真的在看前面的这个路。我办这个活动，办了差不多3年，然后中间还有办别的活动哦，这个包含结合音乐什么的。这个厂商当时还因为了这个办这个活动，那个灯都有特别去调整过，所以整个主菜的时候，他在表演主菜的过程中呢，我们在主持表演主菜的过程中，那个其实现场是比较光明的、明亮的。然后等到要吃饭的时候，那灯我就会暗下来，有点像在餐厅一样。因为毕竟你周遭都是酒嘛，都是酒柜啊，那种酒的展览区啊什么的，你在里面吃饭，其实不输一般的餐厅了。不过我们那个也变就有点像自助餐的形式，因为它煮好2份呢，你要就是轮流大家去拿，然后酒也是大家互相帮忙倒。其实这种感觉蛮好的。我在这个场合里面后来认识了相当多的人，然后也促使我写了很多的文字，因为每一篇的介绍我都不会只单纯列菜单和酒单，我还会写前言，有长有短，然后就是要能够切合那个主题。其实这个对我来讲一直都不是很困难的事情。然后我写这些东西留下来，其实
后来某些也变成文章，可以放在我的网站上面。我觉得这个就是三赢啊，酒商赢，我也赢，然后参加的朋友也赢，然后我还可以领到钱，这蛮好的。然后又认识很多人，把眼界也都打开了。可是后来停办的原因是因为我母亲生病了的时候，我实在没有这个心力再去搞这样的活动，那时候就停下来了。这个活动现在也没有再办了，因为到后期甚至有一些参加的酒友以为我是那家公司的老板，因为我们举办时间是7点到9点半左右，那他们里面的员工早就已经下班了，所以通常就是只有我和那个老师在，那个烹饪老师，了不起有一个助手，可那个助手基本上也不是很懂的啦，所以就是那种场合我有遇到过有那个里面他们的老客户参加了很多次之后，后来有一天跑过来跟我讲说，海恩你是这个公司的人对不对？我说对啊。他说我怎么平常没见过你？我说我是办这活动我才会来，然后有时候写文案这些东西我会帮忙。他就说那我是这边的老客户了，可是我很喜欢你们办这活动，我也很喜欢你的讲话的方式，所以你讲的东西我听得懂，所以我想把以后我买酒的那个单子呢，我本来是拿一个业务，我想把这个全部都转给你。他是一个大老板，我就是说不用你，因为在同行，在这个如果你有在公司当过业务，你就知道这种抢单，除非是老板吩咐的，不然的话，一般，即使老板也很少做这样的事情。他就是要督促业务去抢他的业绩嘛，所以你如果不公平的话，如果老板不公平的话，对业务来讲他会做的没有力啊。当然像我这种又不是业务的，你把单转给我，其实第一个我不想当业务，第二个我不是业务，然后你转单给我，我也只能 pass 给他们，回到他原来那个业务身上而已。如果说我硬要去再多一个职称的业务的职称的话，那他们的里面的人一定会不高兴嘛。其实我后来有听到一些闲言闲语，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可能里面有人也会觉得说，我的风头太那个了，我不晓得什么原因啊。这个老板本来是我的好朋友，可能到后期都会有一点怎么讲呢？就是那种比较忌讳还是什么的，我搞不清楚。这都陈年往事了，很久以前的事情了。但是我只知道讲说，人与人相处之间，其实你的真诚啊，或者是你能够带给别人快乐，那种快乐不一定是要装丑装傻，而是很认真的去弄一些东西出来，让大家觉得说参加这样的活动是很愉快的，我觉得就够了。后来因为这种活动在衍生一些东西，衍生的其他活动也有，里面我还把我的一个算是我成人之后的知交一个主持人，一个男生，body，然后这个带进来一起主持一些东西，那是后话，以后有机会我再谈。那我刚刚前面有提到一点，就是说，因为我会早一点到这个会场，到这个餐厅，到这个酒商那边，然后我会花时间再看一下今天该怎么去讲。虽然说那个我发出去的那个 DM 那个是我做的，而且也是我写的，但是我总是希望每次都会讲一些不一样的东西，而不是单纯只是介绍今天的酒、今天的餐而已。我会提到一些餐酒知识，就像我现在在那边聊的一样，比较像聊天的方式。我当时甚至还有一些粉丝啊，就是每次活动他几乎都会参加，
然后会坐着很靠近我，这种感觉还蛮好的了。不过我一向不太喜欢，我喜欢认识朋友，但是我不喜欢太到餐厅到哪里都一堆人，这样不好，我不喜欢这样，所以那时候跟这些朋友们都还是有一定的距离在。我曾经帮一个，不是帮他，就他有来参加好几次我已经忘记了，但是他算是蛮固定的班底，如果他有时间他就会来，因为他是一个学生，是一个台大医科的一个学生，一个妹妹，我当时大概37、8岁吧，然后她应该是因为他们念7年的嘛，她那时候应该可能24、5岁左右吧，也许23、4岁。是有差距的，但是各位如果有，我应该是不会丢这些照片出来。我年轻的时候，当然头发不可能是这样全白的，那时候也会因为又在外商嘛，所以穿着的时候会比较，不一样。然后这个我要加入妹妹哦，虽然她但是当时已经是未来会当医生嘛，现在已经是一个医生了。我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现在应该是在南部服务，然后是妇产科的医生。这个妹妹长得呢很清秀，她不是说很艳丽的那种型，但是因为一看就知道家教很好，然后整个谈吐，再加上她很聪明，所以我对她的印象也蛮不错的，就是一个很乖巧、很努力、也很会穿，她的衣服都蛮高档的，所以就是整个看起来就是一个乖乖女的那种感觉。可是也不是那种很静态的，她也蛮活泼的。有一次我提早到的时候呢，然后我在那边写，就是这边在看那些我等一下要讲什么东西，心里在构思的时候，我坐在旁边的沙发区，那是一个小桌子，那边我就是想要先准备。这时候就已经有些人陆陆续续会来，他们就会到餐桌那边去等待。但是这个妹妹呢，后来她来了之后，就走向我这里，然后她就跟我讲说：“海恩，你好。”我说：“哎，你好，你好。”这个今天又来了，因为其实有认识嘛。她就说：“对啊，我很喜欢参加这场活动。”然后寒暄了一下之后呢，我桌上有一杯咖啡。那时候因为要一天的工作完了有点累，然后又要主持这个，所以我是喝咖啡的。他就说：“我看你有时候好像主持完是不是都有时候跟着吃，有时候没有吃？”我说：“对啊，要看那个当时的状况。”他说：“那你有没有在事前先吃？”我说：“如果时间来得及的话，我可能会去隔壁摩斯汉堡那边买个汉堡来吃。”题外话，后来我跟摩斯汉堡的店长也变得很熟，因为3年的时间你不熟也不可能，所以我还知道蛮多摩斯汉堡的秘辛。这撇开这个不谈，就回到那女孩子上面。那女孩子笑起来，眼睛弯弯的，这样脸笑笑的。其实，就是以我现在来讲，她已经结婚了哈。以我现在来讲，我当时是未婚，而且没有女朋友的状态，就刚好那一阵子是空窗期。可是那个时代的我会认为说，这样去认识，第一个她是客户，第二个认识年纪太小的女生，觉得好像不太对，因为差10几岁嘛。现在我就不会这么想，因为我年纪大了，我会觉得，要的不是年纪，而是这个人是不是彼此能够互相真诚的对待。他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他当时就跟我讲说，其实我有观察你，大部分时间好像都没有吃东西，或吃的比较少。我那时候心里想，
怎么会看到这么细的东西？我说对啊，有时候来不及，因为我不见得刚好6点半到，有时候会晚一点点，那时候根本连汉堡都来不及买。他就说，那你这样会不会很辛苦？因为你要主持那个活动又这样。我说是有时候会有点累啊，所以我会偷吃一点东西，或者是说回去再吃东西。他后来就说好，就是跟我问一问之后，他说要自己身体要照顾，因为他毕竟也是有医学生嘛，医科的学生嘛，所以他相关的知识都有。然后这次寒暄完了之后呢，后来不知道过了哪一周，他又有来参加的时候，这一次他一进到这个酒商的我们的举办的这个会场地方，他看到我之后就走过来，然后递上一包，我记得应该有10个吧，就是那种各位朋友可以去找在那个台北车站，应该不是管前，是管前路旁边再过来一条，我不晓得那条叫什么路，是中华路吗？还是就是很多书店的那条路，我一下想不起来，不是管前东路，那什么路，反正那边重庆南路吧，重庆南路汉口街口、开封街汉口街口那附近有一个叫我忘记它这种名字，但是它叫酒酿饼，酒酿叫甜酒酿那个酒酿饼，各位上网去查就知道，台北什么酒酿饼，火车站什么酒酿饼，就可以查到这个电话，因为它是摆摊子在旁边，所以那边买东西很麻烦因为你开车过去要先讲好，然后停下来，这个一手交钱一手交货。它的酒酿饼里面呢，它有很多种口味，但是原味的是最好吃的。那个东西真的非常好吃因为我在别的地方没有吃过。我强烈推荐各位朋友如果有机会的话呢，务必去尝试。这个女孩子拿了就是酒酿饼过来，然后热腾腾的。她说这是她刚到，因为台大医学院女生宿舍就在那个车站那附近嘛。她就是说她刚来报道的时候，学长学姐就跟她讲说那一家很好吃，就是报给他们吃，所以那边很多台大学生的客户。她说她上次跟我谈，知道我没有吃东西呢，所以她就带东西过来给我，就是特别要给我吃的。我听得很惊讶，我觉得除了是我肚子其实真的也蛮饿的。另外一个是有人会去关心你，他会注意到你的状况，那种感觉呢，就是微妙，我只能这样讲，微妙。所以我看他脸，我也是觉得不晓得，两个人就这样看了一下，然后后来我吃那饼，我就觉得都会想到他当天拿给我，然后彼此就变得好像更熟了。到很后期的时候，因为我是说那时候比较稍微有一点避暑嘛，然后你怎么讲，他对你很好，那后来我就有一次我就邀请他在课余的时间，不是假日的课余的时间，我带他去山里面去走了一趟，开车带他去走一趟，然后去吃山产什么的。那天也是玩了一整天，他穿得蛮漂亮的，我帮他拍了一些照片。后来陆陆续续有时候我们会约出去吃饭，我生日的时候他还请我去吃烤肉，吃老干贝，我印象很深刻。当然后面有一些故事我就不谈了，我们最终就是他的学长好像也追他，追得很勤吧。反正最后两个是不是在一起结婚我不知道。反正他毕业后来，那时候母亲病得也更严重，其实根本也没有心思再去那个。
而且后期我就认识了我的前一任的女朋友，她也是小我10几岁。那时候跟她在一起就只有跟她在一起，我们在一起7、8年吧。这个女孩子其实后来我母亲生病呢，我还要打电话问这个女孩子有关于这种病症要怎么去处理会比较好。这边的医生跟我讲什么，然后她也是妇产科的嘛，所以她也提供了很多建议。但是我知道她结婚了，也是后来也生小孩了，也不方便再打扰人家，所以这故事就这样过去了。但是我对她印象很深刻了，就是之前特别是送我饼的这个故事，这个事情，我曾经把它写成一篇故事，不是故事，曾经把它写成一篇文章。然后他的那个笑脸，他的那种关心的眼神，然后很直接的表示，那我觉得很感动，很感动。有时候就是这样子的东西，不见得是要一袋饼多少钱呢？一个酒酿饼也许20块钱、25块，你买10个可能200-300块钱。可是那种东西远比你送一束花，或者是送一瓶酒，甚至送一本书、送一本巧克力、送一盒巧克力，那个都是好东西。但是的确对我来讲，当时他带这个食物给我，是我当时最需要的东西。后来也是3不5时会带一些食物过来，所以这一段是蛮美好的回忆。主持活动可以认识一些人，然后增广见闻，然后扩大自己的人际关系。这种人际关系不见得单纯只是事业上的连结，跟狮子会、扶轮社啊，那种酒友的团体那不一样。他是认识朋友，过程中跟酒有没有关系？有关系。我们出去也会喝一点酒，但是在我来讲，我不会把它定位成为酒友，我会定位他是我的好朋友。很可惜，就是那时候年轻处理事情的方式不够恰当，所以后来现在后悔也来不及了。而且这样讲对我的前任女朋友也不太好。反正就是人生都会有这么一段啊，或是很多段啊。那我的结论就是，要能够真正的去体谅，或者是真正的去感谢有关心你的人，因为只有真正喜欢你的人，比方家人，比方情人，比方你的另外一半，他们才会去了解你现在遇到什么样的痛苦，或者是你遇到什么样的困扰，然后他们会帮忙你，物质上、精神上支持你。这个故事跟餐酒有关，但是更多的我讲的是跟人是有关系的。那这样在开车的过程中讲了大概30分钟左右，30几分钟。我知道过程中有车子，我开的是 Volvo 的车子，它的静音其实已经不错了，但是可能没有办法像我用麦克风讲的这样子。我回去看看效果如何，然后再决定要不要把它丢上来。应该丢上来了，因为这一篇其实跟之前讲的那些比较严肃的东西不一样。那海恩，我理想中的餐酒生活，今天是另外一个角度来谈。我都躲在方向盘后面，没有办法，因为我现在架设的这个东西，手机呢，它看不到我的脸。好，拜拜。